郭新杰夫、葛瑞芬。资料照法新社。体育中心综合报道，状况低迷的快艇今天客场挑战尼克，落成引以为傲的禁区遭遇纽约双塔波神波新杰夫 Kristaps Porzingis 和坎特 Iskander 逆袭，在篮板数比大苹果军团足足少了15记，下半场进攻又宕机的情况下，中场就以85-107兵败麦迪逊花园，苦吞9连败。第三节快艇还打出15-0的高潮，展现止败决心，但随后被尼克倒打一波12-0的攻势，带着15分落后进入决胜节的空抛之城，手感依然相当冰冷，在开局前3分40秒一分未得，而尼克随后再拿7分将比分扩大至20以上，锁定胜局。本场快艇双塔盖兰哥葛瑞芬 Blake Griffin 用 33% 命中率，缴出21分4篮板5助攻。D 乔丹 Andrew Jordan 10分9个篮板，尼克这边波辛杰斯攻下25分7个篮板，坎特则进账12分16篮板的双十表现。